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一个女人，当你感到不顺时，就多做这四件事，好运马上就会回来。曾经有读者问作家毕淑敏，一个人该怎么度过自己的低谷期？他回复道，安静的等待，好好的睡觉，像一只冬眠的熊，锻炼身体，坚信无论是承受更深的低潮，或者是迎接高潮，好的体魄都用得着。和知心的朋友谈天，基本上不发牢骚，主要是回忆快乐的时光。我们总是希望一切都能够按照自己的意愿去发展，但是现实往往并不能是事事都得偿如愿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感觉时运不济，造化弄人，那种无力感如同是浓雾般荡漾在心头，挥之不去，让人抓狂。一旦这种情绪凝集于此，就会给自己造成压力，让我们压抑的想要逃，却又无处可躲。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继续的逼着自己向前奔跑，大多时候也会碰壁，毕竟屋漏偏逢连夜雨的情况时有发生。那么就需要找到一个正确的方向，打破这种屡遭不顺的局面，为自己转运。如果你正在经历困境而又不得其法，请认真的听一下我给你说的以下这些话，多去做这四件事，为自己积攒力量，好运马上就回来。一、向外求和，控制欲望。淮南子全言训中曾说，省事之本在于节欲，诚然，减少事物的根本就在于节制自己的欲望。你看那榴莲，喜欢它的人认为它的口感独特，口味无穷，堪称是水果之王，而不喜欢它的人，不说喜不喜欢它的味道，就连闻到它的气味都心生厌恶。那到底榴莲这个水果是好还是不好呢？其实道理和我们的运气的好坏是一样的，关键在于你自己有没有抱有太高的期望，或者过度的关注结果。向外求和就是去除对这件事情的关注和期望，就把它放在那里，好与坏并无准确的答案。以慈悲之心观世界，外面有没有别人，别人是另一个自己，爱人如己，清净欢喜。二、向内求静，不乱于心。丰子恺在《不宠无惊过一生》中曾说，不乱于心，不困于情，不畏将来，不念过往，如此安好。既然无处可逃，不如喜悦；既然没有净土，不如静心；既然没有如愿，不如释然。有人帮助你，那是你的幸运，没人帮助你，那是命运的公正。没有人应该为你做些什么，因为生命是属于你自己的，哪怕是到了最后一刻，也要为自己负责。生活一半是回忆，一半是继续，又因遗憾所以回忆更深，又因幸运所以感到幸福。时过境迁，事过境迁，时间是治愈情感的最佳的良药，谁不是一边受挫一边学会坚强。三、释放压力，稳步前行。人活在世，难免会有磕磕绊绊，当事情发生时，难免会心生气愤、嫉妒、焦虑、懊悔等的诸多的负面情绪，这种现象会让人备受煎熬，甚至会否定自己的努力，怀疑自己的价值。有些人为了释放这些心中的苦闷，就去买醉，或者是大肆的消费，但这些都不是根本的方法。高管教练梅尔里亚当斯在《改变提问，改变人生》一书中提出了学习者心态和评判者心态。学习者心态聚焦于如何的正确去解决问题和克服困难，评判者心态往往只会指责、抱怨、批评、推卸责任，或者给自己贴上了负面的标签。当我们感觉到不顺的时候，往往就是评判者心态，我们要学习的就是学习者的心态。
通过为自己的情绪调频，耐心地接纳情绪，培养分析问题、解决问题的能力，让内在变得越来越有力量。无论是外界的境遇如何，请静下来倾听自己内心真实的声音，拥有信任自己的力量，勇敢地尝试不同的改变。四、厚积薄发，逆风翻盘。厚积薄发指的是在积累雄厚之后，慢慢地释放出来。真正厉害的人都应该是终身学习者，而这个世界建立了联系，然后获得能量和智慧。庄子秋水说，井蛙不可以语于海者，居于虚也。夏虫不可语于冰者，笃于死也。如果不能行万里路，那就去读万卷书，多读点书，不然你的三观都是由你的亲朋好友来决定的。怕什么真理无穷，进一寸有一寸的欢喜。人生没有白走的路，每一步都算数。你迈出的第一小步可能很难，但是一小步再一小步，你终有可能达成自己的目标，成为你想成为的自己。终有一天你会明白，哪有什么一夜成名，不过是百炼成钢；哪有什么人生开挂，不过是厚积薄发。古米说过一句话，生活的刁难并不是让你变得气急败坏，而是让你变得更加的从容。那些打不倒我们的，终会让我们变得更加的强大，以更加平和宽容的态度去面对生活中的种种的不如意，放下不必要的执着和追求，我们便能走出迷茫和困惑，找到属于自己的归途。只有养得根深，才能够枝繁叶茂，只有沉得住气，未来才会有无限的可能。稳扎稳打，厚积薄发，专注做好当下的每一件事，时间自然会给你最好的答案。当你感到不顺时，千万不要自暴自弃，不妨试试以上的四件事。正如乌哲在《沙野》中说的，人这一辈子可能会放弃很多的东西，很多的人，但最可怕的就是放弃自己。弱者才会一蹶不振，强者只会逆风翻盘。越是穷途末路，越是要势如破竹。鸡蛋从内打破是生命，从外打破是食物。愿你我早日与梦想中的自己顶峰相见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希望本期的视频内容能给您带来帮助。最后也非常感谢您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